我是梅卓燕，我是一位舞蹈工作者。我是由1981年开始入行，当时可以说是香港的第一代舞者，慢慢去对这个创作有兴趣，就成为一个编舞者。作为一个舞者，其实有少少像一个农夫的，当你伸展你的身体的时候，其实那一刻好像农夫即时就有那个收获，因为你即刻就得到一个很舒服的感觉。